我喜欢这座年轻的城市，它给了我成功的机遇，生活的希望。现在，我经营着一家书吧，在这里，我结识了一些志趣相投的朋友。大家忙完自己的事儿，就会到这儿来看看书，聊聊天儿，说说心里话。2、3、4、5、6，加上手，1、2、3、4、5、6、7、8，2、2、3、4、5、6，再来，1、2。在生活中， 5、6，我和朋友们都经历了许多难忘的事情，使我对这个城市和这里的人有了更深的了解，让我感受到了人与人之间情感的交流、理解和无私的奉献是多么的重要。随着时间的推移，功名、金钱都将渐渐离我们远去，可是那份纯真的爱会永远留在我们心上。爱是亲人的关怀，爱是朋友的慰问，爱是你的体贴，爱是我的温存。小玉，找我什么事儿啊？你还记得我写的那篇稿子吗？就是分析消费者心理的那篇。哦，好像名字挺长的，记不住。告诉你吧，稿子用了，编辑部让我明天去领稿费，还有杂志呢。真的？嗯。现在的杂志社能有这样的眼光，可真不容易。你应该好好的庆祝一下。当然了，明天一领到钱啊，我就请你吃饭。好啊。哎，不好不好！哎，你跑什么？是谁把玻璃踢碎的？是我，我不是故意的。你说这事儿怎么办？以后啊，踢球的时候脚头准点儿。小玉，你想吃什么呀？今天可是你做东啊。怎么了？心疼了？疼都疼不起来。那点稿费，打了汤滴，就只够吃米粉了。这么少啊？你这不是让我们空欢喜吗？那这样吧，任老板请客，我掏钱，谁让我是男的呢？好了，都别争了，今天啊，我请客。
真不好意思啊。等下次挣了钱，我补。梁总，我是学心理学的，我想利用休息日在你公司兼职，做售楼业务，这样可以直接了解各种人的消费心理，同时还可以挣点钱。黄小姐啊，我也实话实说，做售楼小姐呢是需要全身心的投入进去的。你现在正在上学，恐怕就不合适了。对不起啊。没关系，梁总，这是我的户籍号码。希望以后有合适的工作能够想到我。梁总，你爱人电话。啊，知道了，让他等一会儿。梁总，那你忙吧，我先走了。喂？什么？珊珊的考试成绩出来了？哎呀，怎么这么差呀？行，我想办法。小姐，你还是找工作啊？我是静泉保健按摩中心的业务员老侯。我们那个地方需要按摩师啊。你还会按摩啊？你还会洗头啊？我只会给自己洗头。只会给自己洗头，不是为人民服务啊！要学会给别人洗头。就凭你的文化气质，到我们公司肯定是第一把交椅啊！那你看我能当经理吗？当经理我不敢说，但是业务上肯定是尖子，啊！再好我也不去。我们那个地方2000块钱工资啊，管吃管住啊！这么好的工作，什么地方去找啊？小姐。黄小姐啊，是这么回事。我有个女儿啊，最近的学习成绩一直不理想，我太忙又顾不上她。你能不能来做家教？教课的费用可以比社会上一般的规定要高，只要孩子的学习成绩能上去，额外还有奖励。你不是说要接触人、接触社会吗？孩子也是社会的一部分嘛。好吧，我去。好，那就这样定了啊。我女儿啊叫梁珊珊，那上面有我家的地址和电话。对不起啊。喂，是我。好，我马上去。黄小姐，星期六我让珊珊在家等你。再见。再见。你好，我叫黄小玉，是梁总让我来的。那请进吧。我是来做家教的。家教？这事儿他没跟我说呀。我知道，爸爸和我说了。那你也应该告诉妈妈呀。真对不起，黄老师，请坐吧。喂，是谁呀？听出来了，郊游的事啊，我还没跟他们说呢。
珊珊，这都跟你说了多少次了，做作业的时候不要打这个电话。谁来的电话？男同学、女同学？说话呀！女同学。哪个女同学？我又不是犯人，你干嘛这么问我？珊珊，我这不是关心你吗？我不需要你这样的关心。喂，你好，我是任青青，是义工连啊，有什么事吗？哦，好，我知道了，你把地址告诉我一下，明天我一定去。青青，你有病吧？去伺候一个老太太行吗？怎么不行啊？你别以为挣了点钱就什么积德行善的事儿都能干了，想清楚了再去吧。你今天怎么了？少说两句行不行啊？我是为你好啊。那我问你，老太太的儿子为什么不来接她呀？他和他妈妈闹矛盾，老太太呢又不愿意在养老院待下去了，所以才求助我们。那为什么不请保姆啊？他又不是没有钱的人。小姐，对不起，请问一下，周雅娟老人在哪儿？在花园往前走，往左拐就是了。谢谢啊。对不起，请问您叫周雅娟吗？嗯，我是。有什么事啊？我叫任青青，是义务工作联合会的，来接您回家。我儿子胡启光呢？他怎么没来？他出差去了，所以他请我带他。带他？故意躲着我？我儿子都跟你说了些什么？周伯母，我没见过胡先生，是他打电话向我们求助的。求助？亲生儿子居然求助别人来照顾自己的妈妈？你看我是需要求助的人吗？你请回吧。周伯母，您的报纸。谢谢，我已经看过了，你留着看吧。小姐，干什么呀你？要刀吧？哎，小姐，我是卖刀的。我们公司现在正在进行回报用户大派送活动，买一送一。我不需要，你别缠着我。我这刀可是名牌刀啊，那削铁如泥，吹毛断发。你要是把这刀干什么你？我没别意思，我买刀的。有你这么买刀的吗？不买没关系，咱交朋友嘛，是吧？哥，姐呀，对了，铁送我名片，有空给我们公司打电话。表扬我这种敬业精神，怎么样？行了，你别啰嗦了，赶紧走吧。还不走？大姐，要刀吗？我这可是名牌啊！谢谢你。别客气，以后要是再碰上这种人，离他们远点。我知道，再见。再见。周元，你干什么去了？老实交代。你这不是审我吗？我刚才是见义勇为。你别吹了，那女的是谁啊？是不是你女朋友？怎么可能呢，任经理？我有什么事能瞒得过你啊？怎么就你一个人啊？没办法，老太太把我给顶回来了。小任同志。
我们回家吧。对不起，请把快关了，我心脏受不了。对不起啊，我不知道。周伯母，小任同志，我想过了，现在能想到去为别人尽义务就不容易。今天你来接我也是咱们的缘分，我不应该给你泼冷水。周伯母，以后咱们相互学习吧。周伯母，您的房子真漂亮，这屏风是明清的吧？是啊，你还蛮有眼光的嘛。我来帮您收拾吧。哎，不，你不用动手，我自个儿会收拾的。你换一下拖鞋，把手洗洗，别的你就不用管了啊。小任同志，怎么还在洗啊？要节约用水。小任啊，这段时间我一直住在养老院里，已经跟老人打交道了。你跟我说说，现在的年轻人究竟都想些什么呀？周伯母，现在年轻人的想法很多，不好说呀。那就说说你自己吧，比如感情问题呀，你有没有这方面的经历？有过一次。选择人生伴侣是一辈子的事，一定要慎重。原来我读大学的时候，曾经有过一次恋爱，后来觉出那个人是个小布尔乔亚，也就是小资产阶级，太缠绵了。再后来才找到了老胡，相守了一辈子，前年去世的，说走就走了。周伯母，没关系，不用劝我。最难受的时候已经过去了。你儿子经常来看你吗？小任，你这不是明知故问吗？他要经常来看我，还求助你们干什么？我觉得他心里还是惦记您的。你这是在安慰我。他要真是心里有我，他就不会让我……不说了。他怎么了？这是我们家的私事，别问了。喂，喂，讲话，讲话呀！怎么不说话呀？玉叔，我把事情想得太简单了。原来以为陪伴一位老人，只要跟他聊聊天，帮他干点活就行了。没想到在他面前我更像一个求助者。我总是在听他说。任经理，你图什么呀？1分钱不挣吧，搭进去时间不算，还得陪那个老太太叨唠，多烦呀！周元，下星期你跟我一起去吧。那你帮我买个耳塞子吧。青青，别听他瞎说，我给你出个主意，下次你再到周伯母家去的时候，给他买点报刊和杂志，念给他听啊。这倒可以试试。哎，你还记得我吗？那天在那个……哦，记得。你买菜刀吗？我的菜刀削铁如泥，吹毛断发。你的记性还真不错。我叫莲子，在深圳上大学。哦，我叫周元，
在飞翔设计公司打工。啊，这是我的名片。见到你真高兴。我也一样。有时间给我打电话吧。哎。真对不起，我还有点事儿，就先走一步了。没关系。再见。再见。文件夹。我是给忘了。啊，那太谢谢你了。有时间我去取吧。嗯，再见。你买这些磁带干什么？啊，这是珊珊喜欢的。珊珊喜欢的？那你是投其所好了？就算是吧。珊珊这孩子很有个性，真的不太好教。不做一些感情投资，恐怕这笔家教费很难挣到。啊，我还得赶回去上课呢。你呢？我到楼上看会儿书。好，那我先走了。好，再见。小姐，对不起，能帮我个忙吗？什么忙啊？我想给孩子买本英文书，可是不知道买哪种好，帮我选选。那您的孩子今年多大了？读高3，快考大学了。哦，要不这样好吗？我把书名给您写下来。对，您照着这个书单去买就行了。怎么了？还有事儿吗？嗨，我那儿子啊，英语太差，快高考了，我和他爸都非常着急，一直想给他请个老师帮帮他。您行吗？哎，我这孩子就在这儿呢，你见见他。哎，这孩子跑哪儿去了？小姐，你是个好心人，今天我们能在这儿碰上啊，是缘分，你就答应了吧，我们不会亏待你的。哎呀，可是我的水平恐怕不行，您就别客气了。珊珊，是不是生气了？怎么不说话呢？那天我妈说我什么？是不是说我贪玩，不爱学习？她就知道让我学习。不让我看电视，不让我听歌，还不让我跟同学出去玩，真烦。他是不是也要你这么管我？我不喜欢这样的老师。你可以不叫我老师啊，就叫我小玉姐吧。真的？小玉姐，你像我这么大的时候，考试总考第1吗？可是爸爸妈妈跟我说，他们小时候考试总考第1，班里的好些同学也说，他们的爸爸妈妈小时候也考第1。小玉姐，如果都考第1，谁第2呀？珊珊，你应该理解他们，爸爸妈妈总希望自己的孩子是最好的。好了，今天呢，我们不说这些了，好吗？想听歌吗？想。你不是我妈派来的间谍吧？你怎么会这样想呢？她对我好，都是假的，她不是我亲妈。她从来都没有搂过我，亲过我。珊珊，别难过。小玉姐。
啲啊，好平啊。多少钱？又好睇，多買2本啦。好，那就不用找了。啊。喂，喂，哎，怎么不说话呀？说话。怪，这几天我净接到这种电话。上大学的时候，我们女生宿舍也接到过这样的电话。有些人就是很无聊，想听女孩子的声音，寻找刺激。寻找刺激？我又不是女孩子，谁愿意听我的声音？我的声音像女孩子吗？周伯母，我给您带来了一些报纸和杂志，我来念给您听好吗？哎，小任同志，你坐下来，还是我来念给你听吧。人老了，脑子要不断的活动，不然会得老年痴呆症的。绝对隐私背后的隐私。老教授娶少妻，却不是为爱情，都是些什么呀？这些文章看题目格调就不高嘛。小任同志，这些东西我不想读了，它提高不了人的情趣。咱们聊聊天吧。小任，我记得上次你跟我说过，你在感情问题上有过一次挫折。周伯母，你不用跟我解释。年轻人对恋爱、婚姻应该严肃慎重，有时候也需要长辈的指导。我那儿子，他就是不听我的话，他……哎，不提了。接下来我们来看看在首轮英格兰超级联赛里边亮相的2支升班马，这就是查尔顿队和曼城队。曼彻斯特城队是上个赛季英格兰联赛的第2名。起来！干嘛，老爸？起来！别揪，别揪！你这头发是怎么回事啊？啊！一天没见你就弄成这个样子，你越来越不像话了。进去！干嘛？剃头！别啊，爸，这是现在最流行的，不懂。我怎么不懂啊？我就看你这个样子像个假洋鬼子，净学些表面的东西。小子英文学得不怎么样，倒留起洋人的头发来了。你以为你把头发染了，你就能踢好足球啊？放着好好的书不读，就像你这样的，你染成鸡毛掸子都没有用。爸，我好好学习，这头就不剃了，行不行？不剃头你还像个学生吗？剃！别爸，我求求你了，给我进去！我求求你了，你给我点自由，好好学习，听话。我不进不进去？你进去！你进不进去？不，你给我点自由，我求求你了，爸爸。来，进来，进来。来客人了。老黎，这就是我为大海请的英语老师，每个星期来家里呀补习2次功课。我叫于舒。你好。你好。哎呀，不好意思啊，我先去把孩子这头给剃了，他太难看了。别动！这不成我哪儿多了吗？少废话，赶快洗洗去。哎，小于老师啊，不怕你笑话，上大学是我一辈子的愿望。当年高考就是因为外语不行，我落了榜。我现在把希望全寄托在儿子身上了，可是我整天在工地上忙，顾不上他，这孩子又不争气，我心里着急呀。林海，咱们俩认识，可你好像不太欢迎我。你真的是来教我英语的？那你说我来干什么？高壮的，就为一块玻璃？
你崇拜球星？妈，怎么了？难道我做错了吗？我崇拜的是他们的技术，我喜欢的是足球。这是我自己的爱好，也是我的自由。你们没有资格干涉我。其实啊，我也喜欢足球。从今天开始，咱俩是朋友。当然了，我还是你的英语老师。真没想到你今天会看我踢球，哎，要是我爸我妈像你这样就好了。他们呀，成天就知道英语、考大学，其实他们根本不理解我。林海，其实多学点东西对踢足球是很有帮助的。足球场上不光需要技术，同时也需要智慧啊。如果将来你有机会到国外去踢球，不懂外语能行吗？太阳冒出了海面。在金色的海滩上，有个身穿天蓝色连衣裙的小姑娘在拾贝壳，她的身后留下一行小小的脚印。青年画家罗青背着画夹来到海滩上，他笑着问小姑娘：“小朋友，拾到什么好东西？”小姑娘扑闪着一双明亮的大眼睛，伸出一只小手，把刚拾到的贝壳送到画家面前。小玉姐，我读得怎么样？你自己觉得呢？我觉得今天比以往好。听着音乐特别有精神，还不打磕巴了。那我们就多练几遍。太阳冒出了海面，在金色的海滩上，有个身穿天蓝色连衣裙的小姑娘在拾贝壳。我以为你还没回来呢。她的身后留下一行小小的脚印。是黄老师来了吧？你听听，这哪是上课呀？这不就是开音乐会吗？我觉得挺好的。一个人有一个人的方法嘛。什么方法呀？你的意思是我的方法不好，是不是？就这么下去，以后我还怎么管珊珊呀？我请家教不是为了珊珊好吗？哎，难道我不是为了珊珊好啊？为了这个家，为了带好珊珊，我连自己的孩子都没要。这么多年了，她的衣食住行哪一样不是我操心呀？你小点声。你整天在外面忙，珊珊的事儿你管过多少？你就是请家教也可以，你总得跟我商量商量吧。我在这个家算什么？你尊重我吗？我不是一直忙，忘了跟你说了吗？爸。哎，黄老师下课了啊。珊珊的学习怎么样了？珊珊很努力，也很聪明，进步非常快。爸，我们班同学想去郊游，你们让我去吗？只要你能考全班第一，可以考虑。小玉姐，下次什么时候来呀？下个星期3。爸，我送送小玉姐。好，去吧。梁总再见。好，再见。喂，你好。啊，是周伯母啊，有什么事吗？8点我一定到。他会打你吗？但是有啊，我什么都没有做，但是我还是尊重他，我带他回家。他是一个好的人，但是他的那个霹雳，那你要找一个什么样的人？一个人可以当我最好的朋友。不要打我的人。
有2次打我，还是算蛮可怜，体型那么大也被人家羞辱。对不起，请代表我们台湾的女人跟你说一声不好意思，你被我们女人打。哎，他不是经常打，只是。别光看电视啊，你们聊聊。女孩子打你，我去给你们切西瓜啊。谢谢啊。你不能打她。周伯母，还是我来切吧。来，谢谢小雪子。谢谢。周伯母，您这么着急让我来，有什么事吗？请问一下2位专家，就是告诉我们，你总爱明知故问，在爱情的领域当中，能够让我们自己晋级。你看小赵怎么样？要在这个恋爱中啊，在这个大道里面啊，不断的进阶。我觉得其实很重要，就是个人的态度的问题。小赵啊，他是我老同事的儿子，我看他长大的。他从国外留学回来，在上海开公司，事业有成，人品也好。现在准备在深圳发展，现在还没有体贴的男朋友或女朋友。那什么叫体贴呢？体贴就是常常可以。小任，别犹豫了，我看你们俩挺般配的。这种事儿，你还得相信我的眼光，毕竟是过来人嘛。就这么定了。周伯母，这不行吧？我不同意。进来就可以再来。你是周元吗？哦，对。这是莲子托我交给你的。谢谢。哎，莲子呢？她生病住院了。什么？住院了？哎，大夫，莲子的病情到底怎么样了？你是她的家属？是。请坐。你怎么今天才来呀？我出差了，刚回来。病人情况不太好，需要跟你说一下。好的。根据临床表现以及血象、骨髓象、细胞化学染色体的检验，表明他患的是白血病。你说，莲子这病能治好吗？书上说，急性白血病还是有很多治疗方法的，效果也不错，很多病人都恢复了。莲子还那么年轻，但愿她能好起来。情绪的好坏对治疗很重要，周元，你要多鼓励她。如果有什么困难，我们大伙儿一块想办法。现在感觉怎么样？还可以，没事吧？手速度有没有快或者胀的感觉？还行，没什么问题。谢谢啊。莲子，莲子患白血病的事，一直没有惊动她的父母。她始终坚信自己会好起来。医院也在为她寻找相应的骨髓。1个疗程过去了，她的病情逐渐平稳。莲子让人感受着一种执着和坚强。老林，别等他了，我们先吃吧。这小子太不像话了，自作聪明，等回来我就跟他算账。哎呦，于老师，来，快进来。啊，是小于老师来了。大海在家吗？
对不起，大海出去了还没回来，你先到他房间坐一会儿，我给你倒水去。哎呀，别，你们还是先吃饭吧。你还知道回来啊？小鱼老师都等了你半天了，你知道吗？不是，我有事儿。什么事儿啊？啊？有什么事儿比学习更重要？我看电影去了。什么电影啊？《虚无七妖》。你不是已经看过了吗？你？不是，我看了2遍。你还要看多少遍？这么看要花多少钱呀？你现在又要考大学，处处都要用钱。你爸你妈又不是中摇钱树的。哎呀，钱又是钱，你们就知道钱，你们总要把钱存起来。林海，你怎么这么和爸爸妈妈说话呀？有话好好说。你这个孩子啊，太不懂事儿了。你给我站住！你看，哦，小鱼老师，您先坐会儿，喝点水啊。你告诉我，这是几呀？啊？这是……你别挡着，这是……我为什么要拿开？你欺负你爸爸不懂英语是不是？啊？你以为我真的没有文化呀？你知不知道你爸爸是盖房子的？我要是连3和8都分不清楚，我那楼不都盖成彩虹桥了？左一个叉子，右一个叉子的，你还86分，你骗谁呢你？正经的一点你也记不住，球形那些乱七八糟的东西你记得清清楚楚的你。不好好学，你还学会造假了你！我让你骗我！别打我干嘛？别打！你骗你！别打！小鱼老师，你别管我喝水！打我！你别打我！我告诉你，你再打我，告诉你把人全别！别这样，别打坏了！你拦住我干什么？都是你惯的！小鱼老师，这太丢人了，这。于老师，对不起，让你担心了。考试的事儿是怎么回事？你真的改分了？林海，你太不理解你的父母了。他们希望你做一个诚实的人，这是最重要的。行了，赶快回家去吧，向他们承认错误啊！莲子，看起来你的精神挺好的嘛，一点都不像个病人。是吗？这话我比什么都爱听。哎，我们到楼下花园走走好吗？我都快闷死了。好啊。珊珊，你的晚饭在里面，回来自己用微波炉热一热。妈妈出去有事儿。谁呀？我是小玉姐。小玉姐，你来啦！珊珊，你好。妈妈不在家吗？嗯。珊珊，吃过饭了吗？没有。我帮你做饭好吗？太好了，一个人吃饭最没意思了。那咱们就开始吧。小玉姐，从来都不敢缺圆的东西。为什么？我想它滚来滚去的会切到手。不会的，你是不是从来都没试过啊？没有，都是我妈妈做的，从来都不用我动手。来，我来教你。周伯母，我路过这儿来看看你。
上个星期怎么没来啊？我一直等着你。上个星期我生我气了吧？周伯母，我给您沏杯茶吧。小人，你知道吗？我们老人吧，虽然生活上并不见得都需要别人照顾，可心里那份孤独都是一样的，我也不例外。你来了以后，有人跟我说话了，我真是很高兴。我张罗着给你介绍对象，其实就是想让我们更亲近一些。嗨，人老了，有时候就会像小孩，把事情想得太简单。对不起啦，周伯母。到了夏天，太阳光直射在北太平洋西部，使洋面上聚集的空气温度越来越高，湿度越来越大，大量的温热空气迅速上升到高空，周围较冷。梁总，黄老师，这么晚了还没有走？妈妈还没有回来呢。实在是对不起啊，让你操心了。没什么。珊珊，那我走了。小雨姐，再见。再见。要不我送送你？不用了，谢谢。黄老师，你看天这么晚了，我还是送你一下吧。啊？不用了，你还是赶紧照顾珊珊睡吧，她明天还要上课呢。啊，没事。黄老师还没走呢。珊珊让我多陪她一会儿。啊，那我先走了。啊，好。再见。谢谢。看你怎么才回来。哎，那女的，说你呢？哎，就是你。哦，先生，是叫我吗？就是你。过来。还认识我吗？对，你刚才在这儿洗过车，怎么有事儿吗？是不是车没洗干净啊？车洗得太干净了，把我手机都洗没了。你这是什么意思？什么意思？问你自己呀！哎，你拿了我的手机，你还装什么傻？先生，我没拿你的手机。我的手机就放在座位上，你洗完车就没了。这，你别废话。把你根本就没看见你的手机。给我掏出来！啊，掏出来！真的，你干什么？你要干什么？你知道不知道？随便搜别人的身是犯法的。小姐，你有没有搞错啊？是他拿了我的手机，是他违法。是。先生，以后啊，你先搞清楚了再说话。走，别理他。哎，对不起啊，我岁数大了，脑子不好使。哎，这是我，啊，哎，好，哎。于老师，您这是？这是我额外找的一份工作。孩子上学，花销特别大。啊，今天的事儿，千万别跟大海说。好吧。
么呢？这是？怎么把家弄成这个样子？功课做了吗？这东西谁弄来的？是我带来的。珊珊，你先回房间里去，我要跟黄老师说几句话。珊珊，听妈妈的话，去吧。珊珊，黄老师，我原来以为你能帮我管好珊珊呢，可你却纵容她，这又是唱又是跳的，我们家也不是娱乐城。心情放松，减轻压力，这样才能够调动她对学习的兴趣。行了，你别跟我解释什么了。我做错了吗？我主要是不想再耽误珊珊了。这是这段时间的家教费，以后呢，你也就不用来了。这钱我不要，我去和珊珊说一声吧。不用了，我会跟她讲的。小玉，这件事儿怎么能这么算了呢？你是梁军请来的，安迪凭什么炒了你？你要和梁军他们家说清楚。怎么了？你是不是舍不得家教费啊？你要是不去了，珊珊怎么办呀？其实现在对我来说，钱不是第一位，我担心的正是珊珊。珊珊，珊珊，这儿呢。小玉姐，珊珊，我来看看你，你高兴吗？小玉姐，这几天我一直在想，我想去一个没有大人的世界，在那里都是小孩，听不到大人的争吵，也听不到没完没了的教训我，没完没了的和我唠叨。珊珊，现在来做多音字组词：转、转身、转、转动、重、重复、重、重担、烂漫、气魄、胆略、荣誉、排山倒海、在写什么呢？没什么。不愿意告诉我就算了。这两本书挺有意思的，读起来很轻松，你看看吧。谢谢你，周元。问你个问题，谈过恋爱吗？谈过，但是没有成功。你呢？没有。啊，
给你看张照片，这是我从画报上剪下来的。这是我老家的大山，那儿的空气特别新鲜。每天我要翻过这座山，到镇上去上学。有机会你一定要去看一看。嗯，我一定去。我陪你一起去。嗯，你按摩的不错嘛。周伯母，我一直都想问您，您儿子这么长时间没来看您，是为什么呀？既然你又问了，我也不把你当外人了。来，你坐下。我不说出来，我心里也憋得慌。我告诉你吧，我儿子胡启光娶的就是我们家原来的钟点工。说起来，我平时对小李，就那个钟点工，就像对待自己的女儿一样的。可是有一天，我儿子突然跟我说，他要跟小李结婚，我真是吓了一跳啊！这小李的手段也太高明了，在我眼皮底下发生的事情，我居然一点都不知道。他们俩各方面都不般配的，我是绝对不能接受的。后来，他和小李居然背着我结了婚，我气得大病了一场，我只好躲进养老院，再也不想理他们了。要是有像你这样的媳妇儿就好了。你怎么了？周伯母，您曾经也问过我的感情问题。其实，我跟以前的男朋友，就是因为他父母不同意，我们才分开的。他父母嫌我是打工妹，没有大学文凭，又没有优厚的收入，迫于家庭的压力，他离开了我。我想，人生的路是自己闯出来的，于是，我一边打工，一边学习，读完了我的大学课程。小冉，先歇会儿吧，喝点饮料。没事儿。会踢球吗？会踢球吗？有你这样踢的吗？啊？怎么会踢球？大家继续练。喂？什么？我就来。把腿放下来。警察同志，找我有什么事儿吗？你先等会儿，等我把这件事处理完了。站起来。小张，把他们几个带进去，让他们把问题都说清楚了。走，进去。林海，出来。你是他姐姐？把头抬起来。怎么不像啊？既然父母工作忙，你这个做姐姐的就更有责任把他管好。就你这素质，能踢好球吗？啊？真本事没学到，毛病倒是学了不少。今天这事儿啊，幸亏没闹大，要不然你姐姐来了也不管用。一会儿啊，写个担保书，回去以后一定要加强教育，知道吗？哎。于老师，
你打我骂我都行，可这次真的不是我的错，是他们先动了打我的，我没有招他们就……啊，于老师，别跟我解释。我长这么大第一回进派出所，也是第一次挨警察的训，全是因为你，真让人失望。别生气了，下次再也不会有了。这事儿您可千万别告诉我爸我妈啊。为什么？我怕他们知道了，生气就不让我踢球了。你呀，就知道踢球。你有没有想过，你的爸爸妈妈为你做了什么？Sunday Daily, and what else? Okay, sports reading, and what else? Last night, he didn't leave his work on report, and they lost family. The two countries have been hungry. Is that hard? I mean, the jazz violin. Yes, you have practiced a lot. Well done, not easy. 这首好吗？还可以，你可以回去看一看。Meanwhile, they will do their best to produce more energy from the wind and sun. 不错，有进步。你要记住，学习英文朗读和中文一样，一定要多读多听，熟能生巧嘛。知道了。小雨老师，林师傅啊，下课了。哎，大海最近的英语成绩提高了不少，也懂事多了。是，真得好好谢谢你。这是我应该做的嘛。大海这个孩子，心里头挺明白的，他知道现在年轻人要是不懂英语是不行的。不过林师傅，他喜欢踢足球，真要是能把球踢好了，也是件好事儿啊。哎，大海啊，你先出去一下，我跟你妈跟小鱼老师有点事儿。哎，小鱼老师啊，这是家教费，少了点儿，但是是我们的一点心意。哎呀，不，这钱我真的不能要，真的不能要。您收下吧。于老师，你为了大海的学习费了不少的心，你要是不收啊，就是瞧不起我们，你一定要收下。好看吗？是不是很健康、很时尚？那当然了。哎，我今天要告诉你一个好消息。别再哄我了，你都快说5遍了，可每次都……这次是真的。医生说你的病情已经基本稳定了，再观察1个星期就可以出院治疗了。啊，我也送你一件礼物。这是我最喜欢的一盘磁带。
累了吧？不累，今天真开心。那就早点回去休息吧。见到那么多的同学，我真的不知道该说什么好。他们为了我的病，把自己的钱都捐献出来。你说，我能用什么感谢他们呢？其实，我心里都明白。莲子，你别胡思乱想了。好啦，不说了。哎，求你一件事儿，明天帮我和全班同学照张相，好吗？好啊。好好，都不错啊，笑一笑。哎，那位同学把脸露出来。好，准备好了啊。好，看镜头。小玉姐，快回去吧，你爸爸妈妈都在等你呢。去吧，等你进去了，我再走。睡着了。王老师，我是来向你道歉的。其实我知道你一直在帮助珊珊，她那么相信你、依赖你，这一定有她的道理。对于我过去的有些做法，我希望你能够原谅。我非常理解你。我知道，好多事情你比亲生母亲做起来更难。可是，珊珊这时候需要的是温柔亲切的母爱，而不是压力和指责。也许我太想当好这个母亲了，急于让她认同我，结果适得其反。黄老师，有没有这种可能，你再回到我们家待上一段时间？谢谢。青青，是我，我来看看你。你找我有事吗？青青，很长时间以来，我都一直在后悔自己没有主见。我们可以再重新开始吗？青青，别说了，分手那天都说过了，我不想再提这件事。再见。
周伯母，今天我给您做打拿手好菜，怎么样？好啊，那我来替你打下手。小冉，这些天我一直在想，对我儿子和小李这个事儿，也许我真是有点偏见。周伯母，不用接，肯定又是那个电话，让他响去。任小姐，您是任小姐吗？你有什么事吗？我叫胡启光，是周雅娟的儿子。啊，您就是胡先生，你好。我想约您找个地方谈谈，可以吗？胡先生，原来那些电话都是你打的呀？是。其实我非常惦记我的母亲，可是又怕和她见面吵起来，就打了这个电话。只要能听到她的声音，我也就放心了。任小姐，我母亲的脾气有些古怪，这些日子你能够跟她相处下来，真是太不容易了。我真要好好谢谢你。没什么，其实你母亲也挺惦记你们的，可她毕竟老了，也需要别人的关心。你和小李应该体谅她，经常过来陪她聊聊天儿，我想一切都会好起来的。老李，我看这个衣服不错，挺时髦的，你就买了吧。算了吧，太贵了。现在这种衣服都是这个价钱，后天就是你的生日了，也快50的人了，穿时髦一点显年轻啊！啊！别说那么多了，我还有衣服穿。哎，大海呢？这不在那儿吗？帕努奇本赛季初从国际米兰队租借到了切尔西队。尽管在租借之前呢，帕努奇曾经表示不愿意到英格兰超级联赛中踢球，但是由于没有更多的选择，所以他只好来到了切尔西队，调到了。老李，一会儿该吃饭了啊。切尔西队的后再等会儿，大海还没回来呢。这是来自乌拉圭的一名外援。以前你不让儿子看足球，现在你怎么也看上了？你也看看，挺有意思的。锋线上呢，切尔西的这名黑人球员便是哈塞尔·巴因克。哎呦，儿子回来啦！维拉队的主力门将詹姆斯，在2000年你们怎么也看足球啊？比赛之前的最后一刻落选英格兰。这不等你吗？去洗手，咱们吃饭。哎，爸，这是小鱼老师给你的一封信。刚才摆车的切尔西队的后卫是勒伯夫。勒伯夫在此之前呢，由于和切尔西队的主教练维阿林师傅，赵大姐，这是你们给我的家教费，谢谢。我理解你们的心情，和你们一家相处的这些日子，让我感受到人和人之间最需要的还是互相理解和互相帮助。你们对我的信任，就是对我最大的鼓励。我相信，当我遇到困难的时候，你们也会真诚地帮助我的。珊珊，你怎么少做一道题啊？我做了，在这本上。这儿。小雨姐，欣
星期日我们班同学想去郊游，你能帮我和爸爸妈妈说一声吗？为什么自己不说呢？我现在考试还不是班里第1，我怕他们不同意。再说，我还想请他们一块儿去。珊珊，我希望你自己去跟他们说，他们会同意的。妈，生日快乐！进来吧，快，进来吧，进来。妈，今天呢是你68岁的生日，我和小李呢在饭店为您订了一桌菜，给您祝寿，一家人团聚团聚。好啊，聚聚，一家人应该聚聚。大海啊，这是你一直想要的电脑和你喜欢的运动服，我和你妈妈给你买回来了。你入选青年队，我们都挺高兴。你已经长大了，我们尊重你的选择。儿子，你爸打过你，也骂过你，你不记恨我们吧？不会的。哎，不说了，好好学习，好好踢球，啊！爸妈，我会努力的。
园子。周远，真的很想你。每次你来看我，陪我说话，我都特别的开心。可是，我还有好多好多的话要跟你说。我把这些话写成了12封信，这样，在1年的春夏秋冬，我们都可以在一起开心的聊天了。还记得我跟你说过我的家乡吗？我真想再回去看看啊。不要让忧伤在心底躲藏，让我来听你担当。不要让烦恼在心底躲藏，让我将爱心换光芒，帮你把道路照亮。那是我温暖的目光，那是我慷慨的接纳，那是我的真情在流淌。愿你把所有的艰难都遗忘，请收下吧，我送你的玫瑰花，让你的生活充满希望。请收下吧，我送你的玫瑰花，让我的双手留有余香。请收下吧，我送你的玫瑰花，让你的生活充满希望。请收下吧，我送你的玫瑰花，让我的双手留有余香。不要让忧伤在心底躲藏，让我来听你担当。不要让烦恼在心底躲藏，让我将爱心换光芒，帮你把道路照亮。那是我温暖的目光，那是我慷慨的接纳，那是我的真情在流淌。愿你把所有的艰难都遗忘，请收下吧，我送你的玫瑰花，让你的生活充满希望。请收下吧，我送你的玫瑰花，让我的双手留有余香。请收下吧，我送你的玫瑰花，让你的生活充满希望。请收下吧。